你找谁啊？这儿是顾海棠的家吗？有事儿吗？他在哪儿啊？我想和他交朋友。哎，姐，嗯，那姑娘谁呀？趾高气扬，飞扬跋扈的，真让人讨厌。她呀，叫龙墨画，是大帅的女儿。哼，那又怎样？有什么了不起？ 别胡说！我说你一个男孩子家，背后说人家姑娘的坏话，你跟谁学的？姐，你这话撂的也太狠了，伤到我了。墨画啊，来，喝点蜂蜜柠檬水，对皮肤好的。娘，你也喝点水。啊。哦，对了，你们是才刚搬来这儿的吧？嗯，对啊，有什么事跟我说。 别客气，我感谢你还来不及呢，在成人礼上是你先帮的我。说什么呢？我可是把你当做姐妹了，生死之交。再说了，你把我打扮得这么好看，我可是第一次在那么多人面前露脸，好想再来一次。放心吧，交给我。嗯。当时的情况是非常危急啊，在座的可都是昆阳城有头有脸的人物。 这谁要是出个什么三长两短的，那我龙德水可就真对不起大家了。不过诸位放心啊，我已经增派了人手来护卫昆阳的治安，那些歹徒呢，我会一个不剩的把他们绳之以法。是，我龙德水说话一就是一，二就是二啊。接下来大家要是看不见我的动作，就知道我放了个屁。 啊，是，瞧您说的，我们信不过您还信谁去啊？就是啊，哎，我现在想想还后怕呢。要是我当时没有及时出手，制住歹徒，那么，郎老板、施老板，那恐怕也就不能平平安安的坐在这里喽。可不是嘛，说的是，多亏有龙大帅出手相助啊。 要不是龙大帅昨天亲自坐镇，恐怕我们几个早就一命呜呼了。哪里哪里，朗大少，朗大哥，你都盯这些女孩盯一天了，我这口水也流干了，眼睛也盯木了，什么时候收工啊？ 饿得不行，奇怪了，这丫头什么来头啊？外乡来的呗。昆阳也没有咱俩不认识的姑娘啊。那你说她能躲到哪儿去呢？我说，这昆阳说小也不小，你这样大海捞针，只能白费功夫。再等等，毕竟人家救了我爹一命，没理由不谢人家。哎。 这昆阳有三庙，啊，胭脂水粉加朗少，哎，还真是说的一点都没错。你就喜欢这三点。